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凤昌自行 AIGC 系统教程，我们又见面了。我们先来看一段演示。这一段25秒的视频完全是通过 N8N 加上 Config 实现了一个自动化，我们只需要输入一个主题，然后由 N8N 去自动的生成分镜、脚本、编题令、文本提示词、视频提示词以及背景音效的提示词，然后再调用本地的 Config 去生成图像、生成视频、生成对应的视频的背景音效。整个过程一共是5段，整个设计的是5个分镜，当然我们可以设计 N 多的分镜，5个分镜25秒钟，一共耗时是10分钟左右，效率还是非常高的。对于我们想生成一些视频的素材，一台电脑的话，我们1个小时就可以生成6个左右，如果一天24小时呢，就是150条左右。其他的方面呢，我们真正的让 AI 自动的帮我们生成各种素材。我们先来看用了几个工作流，第一个工作流就是 Flex 纹身图工作流，这里呢用的是 Nankaku Flex， 也就是可以快速的去生成图像，还接触了2个 LoRa， 一个是细节增强的，还有一个是风格增强的。这里的提示词我们就不用管了，完全是通过 N8N 里面通过语音模型帮我们去提炼的提示词，这样呢我们就可以快速的去生成图像。这里还加了一个图像的放大。我们继续看下一个工作流，快速图生视频工作流，这里主要借助一个 LoRa， 也就是开捷大神刚刚更新的一个 Light XRV Rack R56的这个 LoRa， 可以在4到6步就可以生成质量非常不错的视频了。当然它是 480p 的，所以说这里我们正常使用 Vine 2.1的 i2V 4B 的 480p 模型，然后这里提示词还有图像都是在 N8N 里面去调用的，我们就不用管它了。这样我们就可以通过一张图像，通过6步，我们就可以快速的得到一段视频了。最后我们还要对视频配上它的背景的音效，这里我们通过最后一个工作流，也就是在本地安装 SyncSound 的这个插件，这个插件的安装还是有一些难点的。同样的，它需要一个音效的标题以及一个详细的描述，还需要一段视频。那这些我们都可以通过语音模型直接帮我们去生成提炼。视频呢，就是我们前面通过图生视频获得的视频。接下来我们再来看一下 N8N 整体的思路。首先我们这里呢是通过一个大型语言模型，也就是 DeepSeek 来帮我们设计分镜。我们可以看一下这里的系统任务啊，我们可以输入多少组加上主题，比如说我需要10组还是8组，这个时候它会转化成一个连贯的故事性的提示词，而且输出的是英文JSON格式，这样就方便我们在后面数据的筛选和清洗了。那这里我们一共需要4个部分，第一个部分就是静态的图像描述的提示词，然后是对应的视频的提示词描述，然后还需要一个音效的标题加上一个音效的详细的细节描述。当然了，我们最后需要一个严格的限制，它必须是一个JSON文档，那我们后面才能对数据更好的去筛选。得到这段数据以后呢，后面我们会进行一个分批，我们可以在这里进行分批，分成了5个 items， 也就是5批。我们可以看一下，这里每一批都是对应着图像提示词、视频提示词、音频的标题、音频的详细描述，一共是5个 item， 也就是5个批次。当然我们可以在前面的要流中或者在文档中要求是8批或者10批都是没有问题的。接下来我们就可以进行一个图像的制作，这里呢就是通过 HTTP 去调用我们本地的 Config， 让它自动的跑5次生成图像，这样我们就可以将5张图像保存到我们本地了。然后我们拿着这5张图像再进行循环生成视频，所以说这里我们需要上传图像。另外呢，我们还需要拿前面的，也就是这个分批这里，我们还需要拿它的视频的提示词。这样呢，我们通过5批以后去生成5段视频，然后将这5段视频呢，我们同样的也保存到本地。接下来就是音频的制作了，我们拿着刚才生成的视频以及上面的提示词，我们去生成视频的一个背景的音效，同样的也是通过 loop 循环5次，循环好以后呢，我们就可以进行一个合并了。最后我们通过 FFmpeg 将这5段进行合并成一个最终的视频。那最后我们只要到文件夹里面找到我们合并好的视频，就是一个完整的素材了。也就是说，整个过程中我们不需要去手动的复制粘贴提示词、上传图片、上传图像、上传视频等等，将所有的重复的一些繁琐的操作呢，我们都通过 N8N 来实现自动化生成。那我们可以看到，在整个文件夹中，它会自动的保存我们所有的图像、视频以及音频跟视频的合成，最后呢还有一个总的合成，它都会全部帮我们保存好。好了，今天的教程就到这里，我们下一节课再见。